Hello， 大家好，温迪的泰国厨房，今天要带大家去吃船面，泰国的船面ก๋วยเตี๋ยวเรือ。这家船面听说老板特地到泰国那边学做船面，那今天我们就来试试看咯，味道会不会到地？我看老板介绍他的店，他的装潢就像在泰国夜市一样的感觉。老实说，真的蛮像的啦，这样的感觉让我很想回家。来到这家店点餐的顺序是，你要先排队安排位置后点餐去结账，然后等你的餐。我们排队等大概10几分钟，然后被安排位置。今天我们点3碗面，2碗是ก๋วยเตี๋ยวน้ำตกปูปู面，1碗是酸辣汤面ก๋วยเตี๋ยวต้มยำ，还有炸鸡翅跟泰式柠檬茶。我爱喝的泰式柠檬茶，喝一口就感觉到它蛮道地的。原本我们点的是炸猪皮跟炸馄饨，但是因为卖完了，所以我们就改成炸鸡翅。ปูปู面ก๋วยเตี๋ยวน้ำตก来咯，外国人看它就像在泰国卖的ก๋วยเตี๋ยวน้ำตก一模一样，闻到味道也很像哦。喝了一口汤，我就给它到地评分，满分5分。这就是传说中的泰国船面。吃泰国的面要加糖、辣椒、鱼露、醋或者是柠檬，调出你个人的味道。喜欢吃怎么样的味道，就调出你个人的味道。不想加也不用加，没关系。但是我觉得加一点比较好吃哦。来到ก๋วยเตี๋ยวต้มยำ，外观可以，但是味道还是没办法达到我心目中的ก๋วยเตี๋ยวต้มยำ。哈哈喽，很道地的泰国船面，相信我，因为我是泰国人。好，今天我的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给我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拜托拜托拜托啦！